现在要为你们介绍的是炭烤香鸡排。因为一般的鸡排都是炸的而已，可是这个鸡排是比较特别的，因为它炸一炸之后还烤一烤，然后用酱汁这样烤，火烤的会特别的香，然后会更好吃。介绍给大家。
你看是不是很漂亮，然后看起来好像很好吃，而且很那个酱料很入味，整个就是很香，很好吃，就。